这是我见过最勤奋的雪鸮爸爸，他已经连续工作了24小时，他的配偶和孩子已经被他捕获的猎物吃撑，旁边都还堆积着很多未食用的猎物。地球顶端的北极圈，这片没有树木的冻土地带，太阳会在5月初升起，直到8月才会落下。接下来将近3个月的时间里，全天24小时都会沐浴在阳光之下，只有白天没有黑夜。一只雪鸮正在这种特殊的环境之下哺育自己的幼鸟。由于这里没有一棵树，它只好在地面上筑巢。它有3只刚破壳的雏鸟，需要24小时不间断的保护。它无法离开雏鸟去狩猎，所以需要雪鸮爸爸为整个家庭提供充足的食物。一眼望去，荒芜贫瘠的大地似乎不像是有食物，但是并非如此。在隐蔽的草丛下面钻出来一只驴鼠，它们以地表的杂草和灌木为食。由于食物充足，加上它们极快的繁殖能力，仅仅几周的时间，它们的数量就能达到几百万只。这正是雪鸮爸爸想要的。他现在只需要仔细的观察，搜寻在草丛里的猎物。一旦发现目标，雪鸮会以闪电般的速度突袭猎物，让草丛里的驴鼠无处可逃。雪鸮爸爸将抓到的驴鼠带回家，交给配偶，转身又飞了出去继续狩猎。而雪鸮妈妈则照顾幼崽们进食。她把鼠肉分成小块，以便小雪鸮容易吞下。但一只驴鼠可不能满足整个家庭的食物需求，因为它们是北美洲体型最大的鸮类，每只雏鸟一天就要吃掉3只驴鼠，所以雪鸮爸爸非常忙碌。他一天可以捕猎24小时，来满足全家的食物需求。幸好有足够多的驴鼠，再加上都是白天，没有黑夜来提醒雪鸮爸爸要休息。于是他就一直捕猎。雪鸮爸爸整个夏天可以捕获1000多只驴鼠，哪怕是雏鸟都吃撑了。但是雪鸮爸爸还是不停地送来食物，以至于巢穴附近堆满了捕获的驴鼠。然而雪鸮爸爸并没有停下来休息，可能他觉得配偶和孩子都很饿，需要他不停地提供食物。不过现在他的猎物已经激不起家人的兴趣，连雪鸮妈妈也吃不下去了，但还是得收下雪鸮爸爸辛苦得来的猎物。虽然有一些无奈，在父母的精心照顾下，小雪鸮逐渐长大，现在可以离开巢穴，开始蹒跚学步了。但是它们依然还很弱小，还是得靠父母来提供食物和保护才能生存。在天上一些掠食者盯上它们，警戒的雪鸮妈妈随时准备反击这些入侵者。她的利爪让这些贼鸥不能靠近小雪鸮。贼鸥尝试了几次捕猎，都被雪鸮妈妈赶走。在无遮掩的开阔地，暴露的小雪鸮是非常危险的，所以它们必须赶紧从绒毛球长大成羽翼丰满的成年雪鸮，才能应对这个残酷的自然界。不过这些雪鸮是幸运的，有一个尽心呵护它们的妈妈，以及一位不辞辛劳提供充足食物的爸爸。